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高高讲好不？今日民主来到新加坡，俩系提议县嘅纪念馆，俩位呢，它就是我们台湾民谣之父。到底里面会有什么介绍呢？现在就让我们一起进去来认识我们的台湾民谣之父。我们今天呢来到邓雨贤老师的纪念音乐馆里面，可不可以带我们来认识一下？好。那邓雨贤一写歌词里面有70几首哈，那其中有一首比较特别的是《望春风》，是台北市政府那联合报曾经举办过一次10大经典歌曲跟古典歌曲的选拔，他是冠军。哇！邓雨贤老师是我们台湾民谣之父，民谣也是我们今天要学的词。民谣的海陆怎么说呢？民谣。民谣没有错。另外，当然我们看到这乐谱嘛，大家非常的熟悉。乐谱的客家话呢？乐谱。乐谱。乐谱。没错，老师，那你一定非常喜欢听台湾民谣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很喜欢听台湾民谣，这句话要怎么说呢？爱动好唱台湾民谣。爱动好唱。台湾民谣没有错，讲得非常的好，大家要记起来哦。那我们继续来去里面来参观一下。这个是用邓雨贤的名字命名的小行星。哇哦，所以真的有这一颗行星吗？它是有证书的。哦，它现在还在运转中，还在运行中。哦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呢，我们来到邓雨贤老师的音乐纪念馆。你会发现，邓雨贤老师真是我们的台湾民谣之父，透过他的音乐来抒发当时候市井小民的心情。当然了，我们也认识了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民谣，民谣。第二个呢就是乐谱，乐谱。第三个来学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到这句话就是我很喜欢听台湾民谣，爱动好听台湾民谣，爱动好听台湾民谣。你们都有学会了吗？来多多复习，每天都进步一点点哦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